地道的牛尾汤制作有何秘方，能让食客赞不绝口？为了提高延边黄牛的肉质和产量，珲春人有何高招？为延边黄牛选美又有什么特别的意义？制作生拌牛肉，食材要如何挑选才最好吃？珲春黄牛味十足，走遍中国正在播出。在吉林省珲春市，74岁的韩真子和丈夫全昌国经营着这样一家小店。别看店面小，每天来这里的客人可是络绎不绝，生意相当红火。就这样一道汤，给韩真子一家带来不错的收入。一个70多平方米的小店，一天能卖出5、6千份浓汤。这汤里到底有什么秘密，吸引食客前来呢？走进餐馆后厨，这里也许能让我们找到答案。正是这样一道独具特色的朝鲜族菜肴，让韩真子夫妇的小店声名鹊起。这道菜不仅做法讲究，食材还很奇特。74岁的全昌国处理原材料的时候，我们发现，最主要的食材样子看上去有些奇怪，它究竟是什么呢？珲春位于吉林省最东端，隶属延边朝鲜族自治州，东南北三面被群山环绕，这也使珲春形成了许多大大小小的天然牧场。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畜牧业发达，也为珲春人带来了丰富的肉类食品，尤以牛肉最受当地人的喜爱。民国年间编纂的《珲春县志》中，已有关于本地延边黄牛的记载。延边黄牛这一特殊品种，是中国畜禽品种基因库中一份极其珍贵的财富，也是延边各族人民150多年辛勤培育的结晶。它不仅身长体大、耐严寒，肉质更是细嫩、鲜美适口，因此被评为中国5大良种黄牛之一。除了人工精心圈养，每年5到10月，珲春人还要将延边黄牛散养在大山里，就是为了让这些牛能喝上矿泉水，吃上中草药，以保持延边黄牛肉独特的风味。据我们了解，在珲春，用牛肉做成的菜不下100种。当地人吃牛肉也相当讲究，不同部位有着不同的吃法，蒸、煮、烹、炸，各有创新。然而，要说到珲春牛肉最具代表的一道美食，那就非牛尾汤莫属了。喝汤是朝鲜族人民由来已久的饮食习惯。对于常喝汤的珲春人来说，能令他们赞不绝口的牛尾汤，到底有何独特之处？全昌国制作牛尾汤已经有20多个年头，从祖辈那儿传承下来的手艺，让他的牛尾汤在当地口碑极好。现在已经开了3家分店。我爷爷的爷爷他们就是这么做。过去再穷了吃的时候，尤其那个朝鲜族中秋节就杀牛，就这么做。但是牛尾一般也就捞不着了。延边黄牛吧，是让牧场养的，所以这个和其他就是圈养的，它有大的区别。所以延边黄牛呢，既嫩又香。所以说，这个延边黄牛做的这个牛尾汤才是最正宗的这个牛尾汤。对。那选这个牛尾是选多大的、多大多粗的？一般就是3岁到4岁的牛，牛尾这个大概就是4到5公斤，这个大概有70、80公分。70、80公分。哎。然后这个完了，这个切的时候吧，就是
太薄了不好，我们就是切2公分，厚了、薄了，煮完了以后，这个熟了，厚的就没熟。切牛尾相当考验刀工，如何才能切得厚薄均匀呢？看爷爷剁下来的这个牛尾，剁下来这个牛尾的薄厚程度是很均匀的，就是这样子的这个厚度才是更入味儿，才好吃。最好就是2公分。这个样子，看看我能不能把它剁下来这一块。你小心手，你这个手远点，这个手远点，不行，这样，你这个手的远点，哎，你这个口，那一划。它这个牛尾的这个骨头还是蛮硬的，很硬。它也是一节一节的。是要说避开它那个关节部位切才好切吗？那个关节这个部位就好切，切关节部位好切。好切，但是这个中间就是骨头了，就是不好切了。除了新鲜的牛尾，汤也是这道菜的关键。地道的牛尾汤要用炭火连续熬制48小时，才能熬出香浓的味道。另外，全昌国每天还要在高汤中加入新鲜的牛骨头，来保持它浓郁的口感。待汤沸腾后，将切好的牛尾下锅，煮上80分钟左右，这时候吃起来的味道才最佳。上桌前，全昌国往往还会在牛尾汤里加上面条，让人不仅能满足舌尖的享受，还能填饱肚子。朝鲜族牛尾汤深受当地人喜爱，究竟还有哪些原因呢？我听说您2位的年龄都是70多岁了，但是看起来一点都不像，身体这么好，尤其是奶奶这个脸上的皮肤就这么有光泽，是不是因为就是常喝这个牛尾汤？是啊，常喝呀。您平时每天都喝吗？每天是不喝，反正是1个礼拜2、3次的。岁数大了嘛，骨头疏松，没有劲的时候，我就喝这个牛尾汤。还能美容养颜。美容养颜。它是大补，尤其是中年老年人，就是缺钙的人，就喝这个汤。牛尾汤不仅有滋补的效果，它所富含的氨基酸和胶原蛋白也是美容佳品，深受珲春妇女的喜爱。喝汤时搭配的调料有7、8种，这里面就有全昌国不外传的秘方。这个佐料吧，我们自己配制的，10多种这个食材进去，这东西不用说了。其他的这个配料呢，就是您家的独家秘方，中草药进的。先吃肉再喝汤。鲜嫩的牛尾搭配上浓郁高汤，这究竟是怎样一番滋味呢？这个牛尾肉真的是非常的这个鲜嫩，而且它还有一种特别的味道，就是有一种奶香味儿。吃完肉再来尝尝这个汤。这个汤呢真的是非常的浓郁，就是特别香。有没有膻味？没有膻味，没有膻味，一点膻味都没有。这个牛尾汤为什么这么好喝，这么受欢迎？牛尾是活体，总是不是动吗？牛的尾巴总是在动。对，完了你前面看的话，就一节一节的。它是总是动，所以它是活体肉，肉就是嫩。完了，这个汤吧，稍微还带点牛奶味儿，这样，乳白色的。当地人认为，牛尾是牛摆动频率最高的一个部位，属于活肉，所以熬出来的汤味道自然也更加鲜美。做饭也可以。珲春人不仅做法讲究，对牛肉肉质要求也极高。他们之所以能享用到这样细嫩的黄牛肉，这与当地特殊的饲养方法密不可分。对延边黄牛的饲养和照顾，珲春人可谓用心良苦。王克宽
当了30多年的饲养员，经验丰富，他每天都要定时检查家养牛的身体状况，防止它们感染病菌。那师傅，你过来，你到我这边。在放养的6个月里，天然牧场让延边黄牛吃遍林里的各类山珍。王克宽也常常会采摘榛蘑、松蘑等为它们进补，让自家的牛增强身体免疫力，改善肉质。它吃的津津有味了。除此之外，在牛舍附近，王克宽还承包了30亩地，专为牛种玉米。这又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这个苞米主要是喂牛的饲料。人不吃，给牛吃啊，对。30亩地全都消耗掉吗？对呀，我这剩下50头牛的一冬天的饲料。他就不踢它了，要不然光踢。10月到来年4月，天气寒冷，原来这些玉米是给自家牛过冬储备的饲料。那后面那个结的那个点都没有。冬季圈养时，每天等延边黄牛散完步，王克宽就要带牛回到牛舍。而妻子张发琴日常的工作就是为这些大家伙们准备好吃食。为了保持延边黄牛肉质的鲜嫩，除了每天的精饲料，还加入麦麸、玉米面、秸秆等10几种配料，每天早晚2次。当然，为他们时不时加个餐也是常有的事儿。正是这样的饲养方式，才保证了延边黄牛肉丰富的营养和独特的风味。除此之外，珲春人还用了哪些高招来提高牛肉的产量呢？严昌国，延边大学农学院教授，他与延边黄牛打交道33个年头了。关于如何提高牛肉产量，他有自己独特的见解。70年代的话呢，相对来说我们就比较艰苦的一个时期。当时我们到农村的话，都看那个村子里面最漂亮的房子是牛舍，都是砖瓦结构来建设的。所以当时牛住的环境啊，比人住的环境更好。这个当时人住土坯房，为什么牛要住砖瓦房？因为这个牛的话呢，力气比较大，在管理当中一不注意，牛的一推的话，那土坯房就倒了，那样的话呢，就是整个冬天的保温你保证不了，应该精心的管理，让它住好的地方，特别是冬天的话呢，应该住暖房，吃温草、饮温水，已经形成了一个这个地区的地域文化。延边的牛肉之所以大受好评，离不开当地养殖户对牛的精心照顾。与牛圈一墙之隔，就是养殖户冬季看护牛时的住所。他们每年在这里都要住上4、5个月。这样温暖的牛舍，再加上牛主人的用心饲养，延边黄牛的肉质才会不同寻常。是这只牛啊，我记得的，和我一开始。面对这些憨厚可爱的延边黄牛，为了保护它们优秀的品种基因和美味的肉质，珲春人别出心裁，每年还要为牛举办一场别开生面的趣味比赛。当地人尤为关注这场延边黄牛选美大赛。延边黄牛的这个选美赛马上就要进行了，在这边呢是12头精心挑选出来的母牛，它们拴在这个木桩上，已经准备就绪了。一会儿这个就要开始比赛，结果怎么样呢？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。开场前，黄牛选手们都已经准时就位。这些比赛选手都是当地农户家挑选出来的母牛，所有选手都必须是3周岁以上，无任何传染病，身体健康，还必须具有当地检疫部门的检疫证明。他们究竟有哪些优秀的特质？
裁判们又将如何评选出最美的延边黄牛呢？体高135。对延边黄牛、母牛的测评是很严格的，裁判们要从身长、胸宽、腰围、体重等各方面进行测量评分。胸围193。另外，其外貌特征也是评判的关键。今天最美的延边黄牛将属于谁呢？体长161。体长161。体长161。经过一系列的测评，成绩已经出来了。1119号得分95.5分。最终冠军是1119号母牛，为何它能获此殊荣？看3点，首先这个牛是不是具备了延边黄牛特有的外貌特性，还有母牛的特性。那首先看它的头部很清秀的，而且那个角是龙门角，还有它的毛色是黄色的，这是延边黄牛特有的一个特点。然后再看的是它的躯干的结构如何，它的颈部、肩部，还有背部、还有口部的结合如何，它是比较平整的。另外再看一个是四肢应该是直立的，不能有 X 型和 Y 型的。我本以为延边黄牛最正宗的应该是这个颜色。这个毛色的话，相对来说比较深，外貌特征这个牛也是很好的，可是它的毛色呢有个欠缺。其实纯种的延边黄牛的颜色其实就是这种颜色，浅一点的这种。对。正宗的延边黄牛不仅要体态端正、结构匀称，牛头清秀，四肢还要矫健有力。另外，毛色纯正、有光泽，也是取胜的关键。珲春人每年都举办延边黄牛选美赛的目的究竟是什么呢？通过这个选美比赛，一个是促进养牛户的养牛的积极性，第二点的话呢，我们这个被选美的这只牛呢，可以我们纳入到延边黄牛核心群里边，推广和普及，可以用这个作为一个模板来参加这个配种，那就能够提高整个牛群的质量。最优秀的品种基因，是延边黄牛产量和肉质的有力保障。这些年，珲春人也是高招频出，吃山珍、住暖房，给延边黄牛选美。正是这些高招，让延边黄牛不仅保持了细嫩的肉质，产量也大增。如今，整个延边地区纯种延边黄牛已繁衍到36万多头。而这样优质的牛肉也给珲春人带来了舌尖的享受。除了牛尾汤，珲春的牛肉串那也是家喻户晓的。当地人吃肉有讲究，制作肉串要选取细嫩的牛眼肉，肥瘦适宜，切成3毫米厚的肉片，串成一大串，蘸上调料后在火上烤熟，自是香气扑鼻。逢年过节，珲春人更是有口福了。这个时候，他们会制作这样一桌丰盛的牛肉大餐，也是当地有名的全牛宴。正宗的全牛宴要选取牛最精华的部位，分别做成10道美味佳肴。其中，生拌牛肉是当地人最爱吃的一道菜。孙双民是当地小有名气的厨师，他制作全牛宴已有18年。出自他手的生拌牛肉更是别有一番风味，鲜滑酥嫩，获得当地人的一致好评。换上厨师服，我们也来向他请教一下制作秘方。生拌牛肉是挑选牛身上的哪一个部位？牛的嫩腰部分或者是里脊的部分做生拌牛肉是最好的。这块肉呢，第一呢，它这个比较瘦；第二呢，它脂肪的纤维细，所以吃起来口感最好。这样的话，生拌的时候，人呢吃的时候，它这个咀嚼程度啊，就会相对来说嫩一些。它这个脂肪少，所以吃的时候呢，它不会感觉到腻。
然后这一方面呢，肉也很嫩，但是它的脂肪分布比较均匀。这种肉呢是最适合烤肉的啊，它不适合生拌。我们切的时候啊，注意这个顺丝和这个顶丝方面注意一些，一定是不能顺丝啊，一定要是顶丝的。是什么意思？它切的时候，如果是顺丝的情况下呢，纤维不会断，人咬起来的话口感会非常的费事儿，而且嚼不烂。要把这个肉破坏的这个纤维就行了。刀工的好坏直接关系到生拌牛肉的口感。顺着牛肉的纤维切成3毫米厚的牛肉丝，这样入口更加顺滑。跟您学一下这个切。好，那您体验一下。逆着这个纹理切。对。3毫米左右的厚度。对，3毫米啊。在切的时候呢，有一个推拉的过程啊，直接往下压的话呢，它会前后推这个刀是吧？所以说厨师说的推拉刀这个切肉的时候，明显厚多了。切成条状之后是跟师傅的比起来是有点区别，这样还是能很明显的看出来我这个刀工确实是还是差了点劲儿啊。但是我感觉应该也不错，也算是比较细的了。对。就是其实我在切的时候，我能感觉到它这个牛肉的肉质非常好，因为它很嫩、很软、很好切。对。因为咱们这个延边黄牛呢，它本身这个部位肉质就非常嫩。这个吃完了之后呢，生拌牛肉究竟如何拌才好吃？孙双民有他自己的配方，除了盐、白糖、鸡蛋、蒜。辣椒面和朝鲜族辣酱也是必不可少的。生拌牛肉呢，少了这2种料呢，是拌不出来这种味道的。在拌之前，孙双民要加入白醋，腌制生牛肉，这样不仅能杀菌消毒，也能增加风味儿。最后加入一个生鸡蛋，这盘地道的生拌牛肉，味道又如何呢？现在已经是口水直流，迫不及待的想尝尝这桌全牛宴了。我们先来尝尝生拌牛肉。吃之前呢，必须得先拌一下。我们呢，中间为什么选这个鸡蛋黄放上面呢？有2个作用。第一呢，它会保护这个胃黏膜；第二呢，加上鸡蛋以后呢，它会非常的润滑吃起来口感也是更棒的。没有膻味儿吧？很香。吃起来这个是一点异味都没有。肉质很嫩。对。口感超棒，而且一点都吃不出来这个牛肉是生牛肉，就是一点都没有腥味儿，也不膻。我吃过很多种牛肉，但是我觉得这边延边黄牛肉这个口感是很不一样。这是没有经过肉处理以后呢，蛋白质没有变形，而且这个牛肉当中对口味有关的、风味有关的氨基酸，比方说谷氨酸含量和脂肪酸当中的有酸的含量是特别高的，所以它的口感特别好，味道特别鲜美。从这样一桌色香味俱全的全牛宴，就可以看出珲春人爱吃牛肉，也会吃牛肉。延边黄牛肉不单单肉质鲜美，它的吃法也多种多样。这道菜包肉就是珲春牛肉菜的另一特色。朝鲜族人爱用新鲜的苏子叶包裹牛肉，这种叶子清香爽口，再加上辣酱、蒜瓣等调料，这种朝鲜族特色的吃法，吃起肉来肥而不腻。然后呢，这个包上，一口吃，包上必须得一口吃味觉口感非常的棒。好吃吧？这样一口吃，就感觉就是吃的很过瘾。对，还有棒棒的，是吧？而且肉包上菜之后，就是一点都不油腻了。越吃越香。想来一看，我就冒汗了。平常我自己都能吃一盘。风味十足的延边黄牛肉和当地独具特色的吃法，让珲春人多了一份口福。当地人爱吃牛肉，更会做牛肉。在美食上的不断创新，形成了现在朝鲜族独特的牛肉饮食文化。一口牛肉下肚，这百般滋味让人回味无穷。